这一段的是石子路嘛，那些骑摩托车的开车的他们一般就从这边路过去，要不然就从那边那个临着那个条小道羊肠小道过去，所以这个地方总是会汪一端的水，夏季下雨的时候，一直到大雨过后，这个地方就会聚集成这个水，这个地方有一点不好走，被刚才那些车那个大皮卡压的。你看这儿这路有一点烂，哇，现在的夕阳感觉好美啊，旁边就是那条快速路，冬季的时候气温低的时候，有时候冬季不经常下雨吗，有时候然后气温有低结冰，所以这几个水这个水袍这样的有时候会结成那种大冰，完全结成冰那种状态。好，终于走完了，开始进入村子了。这个村子路边停什么车基本上都心里有数，我现在老远看到一辆从来没见过的车，那个车看起来好卡通啊，那个样子我都没看出来，到现在看不出来是什么车，菲亚特的什么小车吗？难道关键它那个样子太萌了，那个样子是一个绿色的，那种墨绿色的，那种磨砂绿，像青蛙那种颜色，然后下面那个进气三格那一块是下唇用黄色的一个圈镶嵌在那儿啊，难道是那个丰田的那个叫丰田的叫什么车啊，丰田的那个哎呀已经停产的 IQ， 来论证一下是不是啊，那个双座的啊，这个小车特别小，和那个 smart 一样的双座的一个小车，这个居然被我说中了，因为被它改过了，它把上面的标都抠掉了，这就是丰田的牛头标，所有的标都被它撕掉了，叫 IQ EQ， 不知道和 smart 从尺寸上比的话哪个更短，它比较宽但是特别短，这几个车都是常年停在这儿。再有一辆 S Cross， 然后他们家是老的这个五代 GTI， 那个是三代 GTI 是吧？高尔夫，这个是老爷车的车牌，这个就正常的。这是三代高尔夫，他们家有一个福特 Ranger 的皮卡，里面还有一辆福特 Transit。我现在已经走到村子里了，马上就要走回去了。今天走了有五六公里吧，出门的时候有点冷，现在回来我早就把衣服解开来了。这边的这房子形状特别的那个特别的奇怪，看起来就是很不规则，然后那种房子的新房子，这种都是老房子，这边你看这种地方一般都是老社区嘛，都是原住民住在这儿的人，那种都是老房子，这个是新房子啊，新房子人家上面还有一个太阳能板，他们家一辆奥迪一辆奔驰。哎，上次来走的时候这个地方地上面一堆那个番红花，现在的番红花更大了，来拍一下，就是这个里面那个花蕊，这个番红花摘一朵，这个是他家野生开到外面的，他们家那个里面那个草皮上面挺多的一大片，这样看过去好多，就这个不提波兰那个番红花山谷了，那边现在是靠近打仗的地方，看样今年又泡汤了。嗯，真是世事难料。这是我们小区外面的头几套房子了，也是这个小区盖的最早的房子，当时售楼处就设在这儿的，售楼处设在那一家，然后他们家今天停了好多客人的车吧，这是一辆 ID3， 哎，后面就是标志108，这个改款前的108，初代的，就比亚迪 F0 的那个样子。ID3，208，
他们家有大车有小车， T-Roc 是他们家两辆大众好像。我还走吗？你看我们这个小区就在这个山坡上一样的，然后下面就是山谷，对面就是对面的山坡。我们到了春天以后走路多了，经常会走到对面的山谷上面，会翻到那个山上面，山上面就是那个河语区，河语区的一个小镇，一个小村子。今天这个阳光太舒服了，关键一点都不觉得冷了。现在的这个小阳光照的现在的夕阳感觉好舒服呀。这是我们小区中央的一块儿童乐园，我现在走到小区中央这儿，这边有休息的椅子，然后环顾一下四周，欣赏一下现在夕阳下的风景吧。这个阳光现在已经很斜了哈，在这房子的后面，夕阳西下了，嘿嘿，这地方正好能看到我的后院，就在那一个缺口正对着的，就那一道石墙和邻居的那个隔墙。这边都是开放式的，自己花钱自己整一些那个泥巴，那这家就没整嘛，那这边就先整了。哦，没什么人，还好，不觉得冷，现在的一点都不冷了。这气温回升也快啊，春天到了嘛，然后白天的时间也变得越来越长了。今天周日，明天又上班了，继续上班。但是下一周是这边学校的假期，这边很多假期都稀奇古怪的，就是春假一样的。复活节的时候学校会放假，然后下一周的这个学校的假是那个叫什么呀？班是哦，狂欢节，狂欢节。欧洲有什么几大狂欢节嘛？什么科隆吗？什么尼斯？那个威尼斯？然后比利时有一个叫班什的狂欢节，就是下周吧。下周这边就是欧洲各地吧，都是在狂欢节之中。哇，但是今年现在疫情算是快过去了吧？基本上大家都已经习以为常了嘛，政府的这政策也基本上就是彻底放弃了嘛，回归正常了。但是现在这个有俄乌又起来了，会不会去狂欢了？毕竟这事情是让人值得伤感的一件事啊。好了，不说了，现在回家。那个人坐在后面好像抽大烟呢，我现在闻到这个味道就是浓浓的大烟味。这边这都是合法的嘛。